Hello，大家好。这是一个什么元器件？这个元器件在电路当中，它是串联关系，在我们的教科书28页有详细介绍。这种实际上是一种电阻，只不过呢，它对这个温度比较敏感，所以我们给它一个专业的名词，叫做热敏电阻器。热敏电阻器由正温度系数和负温度系数两种，在电子电路当中，我们经常看见的是负温度系数 MF。对于此类电阻器，它有一个专业的电路图形符号，我们要明白，在电路当中看见这样一个符号，就要知道这是一个热敏电阻器，要么是 PTC，要么是 NTC。NTC 我们经常看见，在音响设备、电视机、显示器、开关电源电路当中广泛应用。那么如何判断它的好坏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只要两个表皮直接并联在它的两条腿上，此时它是有一个很低的电阻值，指针基本上达到最小位置，而且发出嘟嘟分娩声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是一个好的热敏电阻器。当它一动不动的时候，那我们知道它就是开路了。这个 NTC 它主要是保护电路，因为我们知道当启动电源一瞬间，有大电流对这个电容器进行充电，那么这个大电流很快就会烧毁，冲击这个二极管以及保险丝，那么这个 NTC 就可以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。我们说的衰减，它的作用是显而易见的。在电路当中，我们要注意它的特性，并且要明白它的判断参数的好坏。好，更多的电路知识可以进入梅登的个人主页，更多精彩视频可以进去观看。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